来，兄弟，大家平安。啊，咱礼拜大先来锻炼今仔日的诗歌，请咱先开308首，听见救主出声得救。咱有感觉咱真欢喜，互上帝拣选啊，咱做上帝的囝儿。但是咱敢有伫听上帝咧叫咱呢？吼，所以咱就爱随时来注意讲，上帝有伫叫咱哦，随时拢咧叫咱吼。咱来看第30个所在，讲来看歌词吼，有一个位虽然言语哇不比天使哦，吼，虽然言语不比天使，传道理也是一个不，对不对？迄个不叫做达波罗哈，两个都是不啊，但是台语它无共款哈啊，最近啊这2天的新闻报道一直在讲咱拢吼。哦，一直国家嘛，一直咧推客语啦，原住民的语言，啊，其实也有在推台语，啊，但是咱台语安那，愈来愈无哈，所以他现在，研究的人员在讲说，我们台语可能会消失，会无去，所以是不是真重要？哦，尤其咱顶落教会一直用台语来伫个互相沟通，啊，这是真重要的代志。但是吼，咱真侪家庭有影啦，学校嘛有伫教，现在囡仔拢听无，嘛袂晓讲。哦，为虾米？哦，伫顶悬访问的时阵，艺人啊啥，大家拢袂晓讲。啊，讲做啊，我若袂晓的时阵，就叫妈妈翻译。吼，伊讲国语，妈妈翻台语。所以，伫60、75、60岁啦，60、70岁啦，有75%的人可以用台语来沟通。但是呢，伫少年的时阵呢，拢袂晓，大部分拢袂晓吼，所以这真要紧吼。咱嘛通用唱圣诗来训练咱的台语啦吼。好，咱来唱308首第1站。听见救主出声地叫，什么人要去追高？残红就是昼夜息息，什么人要去受刀？救主真久就地叫你，伊保守实在极大，一嘴话伊都是因讲，我伫这找我。咱受上帝拣选，上帝爱咱做伊的工，咱敢有随时伫等讲伊伫叫咱，然后咱讲我伫这找我，哦，所以我们要随时预备。今仔日是大港节第2主日，第2主日就是备办咱的心要迎接上帝，迎接耶稣的到来，所以咱有准备咱的心无？尤其咱是基督徒，随时拢要警醒咱家己吼。咱来看第4节，唱第4节。无伫永远徛伫提示我，无力通做小工。世间情人日日沉沦，主爱你赞伊救人。欢喜我通救主命令，真来做福气是大。主地叫你紧紧应讲，我伫这找我。希望咱随时都会记得爱听上帝咧叫咱的声，讲我伫这找我。请咱过来看一首圣诗64首。圣诗64首，我目也去望天。来自行看耶稣吼。我目也去望天，上帝所在，上帝。
再一遍哈，第一节再一遍哈，好像不熟。我目镜去天，上帝所点所在，上帝每日无困相持，我路拢无害。第二节，创造天地上帝，不知运动，暂因心灵好势，并无烦恼之行。第三节，上帝等等保庇，出于为的名啊，只是后教我无力，我心免惊灾难。咱来看最后一首52首，阳光归伫圣杯上帝。来降祭的第二主日，吼，咱来备办咱的心，来迎接耶稣的降生。所以咱有咱的使命，吼，必须爱来做上帝的工，吼。阳光归伫圣杯上帝，阳光归圣敬上帝，阳光归伫圣神上帝。阳光归三位一体，阳光上帝，阳光主高万万世。第三节，阳光落高万万年，晴天晒水到阴时，不管阳光无尽无穷。请咱准备心，备办咱的心来敬拜上帝。请咱备办心来敬拜上帝。有件代志，请兄弟姊妹来合作配合。第一件是口罩，咱会挂口罩。阵也无早的，伫招待桌有准备，去招待桌遐摕。第二项是手机啊。手机也麻烦关机，请咱备办心。麻烦戴口罩。那如果没有戴口罩，招待桌有为大家准备。为什么咱要点2支蜡烛？请回讲。
摇花城的百姓啊，恁着唱歌学乐伊，纪念伊的性命来感谢伊。请咱做伙起立吟诗来学乐上帝。圣诗第52首，圣诗第52首，阳光归伫圣父上帝。请咱起立来吟全首。咱游园徛伫同心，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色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比拉多任内受苦。顶12个死埋葬落阴府，第3日对死人中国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父上帝的大屏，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国活，永远的活命。阿免。
请坐。咱同心来启用，启用文第12，启用文第12，也就是诗篇第46篇，记载伫圣诗后面第22页的所在。我来启，请兄弟来印，咱用交托的方式来启用。诗篇启用文第12，上帝是阮闪避的所在，甲快乐。所以地虽然变迁，其中的水虽然花花好野涌。有一条河，伊的开始，互上帝诚欢喜。上帝伫迄中间，城的确袂摇动。伊放花花好，上帝出伊的声，万军的耶和华甲阮伫地。来啊，来看耶和华的所做。伊互高前线到伫地极，斩断枪，恁着定定，着知我是上帝。万军的耶和华甲阮伫地。请咱过来吟诗阿罗上帝，圣诗第64首，圣诗第64首，我目举起向天，请咱起立来吟全首。请坐，请咱同心来祈祷。创造救赎稳定的上帝，求圣神光照阮，互阮看见家己的亏欠，求你赦免阮掠家己最大的罪，阮得罪你，也伤害了别人。求你也赦免阮伫血气的纷争甲怨妒。求你赦免阮骄傲的态度，帮助阮会当有清气的心来服侍你，帮助阮有谦卑的心来对待人。求你提醒阮，常常看见别人的需要，用你赏赐阮的疼来彼此相疼。天父上帝，你甲阮放伫社会中逐样的工作甲位置，是要爱阮做盐做光，活出主耶稣的模样，为你来做见证。将真理感染予身躯边的人，传扬福音，这是阮的使命，也是阮的福气。主耶稣，你的降生为阮带来对天父上帝的信心，互阮会当伫你的疼内面得到成长甲坚固。感谢你伫阮受苦的所在，甲阮同在，陪伴阮面对悲伤甲艰难的时刻，对受苦的日子行到今仔日。若毋是你的看顾甲保护，哪有阮现在的平安甲幸福？主耶稣，我要对你讲，
阮信，可是阮的信心无够额。求你帮助阮，愿天父上帝就是阮的愿望，赏赐互阮充满喜乐平安，互阮的愿望照着圣神不断的增加。听阮祈祷的上帝，求你用你的怜悯慈悲看顾阮有病痛兄弟姊妹，用你的大权能医治伊。圣神的快乐安慰因，互因有信心甲耐心，互因会当赢过病的痛苦，早日恢复勇敢来敬拜你。荣光你的圣名，请你赐予牧师属神的智慧，用你所述圣经的道理来教导阮。祈祷是靠我主耶稣得胜的名，阿免。请咱同心来领受上帝的话。今仔圣经记载伫耶利米书第1章第4节到第10节。耶利米书1章4到10节。耶利米说：“耶和华的话临到我，说：我尚未将你造在母腹中，就已认识你；你未出母胎，我已经将你分别为圣，派你做列国的先知。我就说：哎，主耶稣，主耶和华，看啊，我不知道怎么说，因为我年轻。耶和华对我说：不要说我年轻，因为我差遣你到谁那里去，你都要去。我吩咐你说什么话，你都要说。你不要怕他们，因为我与你同在，要拯救你。这是耶和华说的。于是耶和华伸手按住我的口，对我说：看啊，我已将我的话放在你口中。我今日立你在列邦列国之上，我要拔出、拆毁、毁坏、倾覆，又要建立、栽植。我再用台语和日本，再读一次。耶利米书第1章第4节到第10节。耶和华的话临到我讲：我袂创造你腹肚内，我袂创造你伫腹肚内大生，我捌你；你袂出体的大生，我分别你做圣，设立你做列国先知。我就讲：哎呀，主耶和华，你看我袂晓讲，因为我是囡仔，总是耶和华对我讲：你毋通讲我是囡仔，因为我见有找你，你就去；我有吩咐你，你就讲，你无得惊因，因为我甲你伫地，要救你。这是耶和华讲的。耶和华就伸伊的手摸我的喙。耶和华甲我讲：你看，我有将我的话下伫你的喙。看，今仔日我设立你伫列邦列国的顶面，是为着要拔出、要拆毁、要败害、要斜倒、要建立、要栽培。愿上帝话成做咱的智慧甲帮助。即时社青团契要带咱来吟阿罗上帝，因今仔日所要吟的诗歌是：圣灵，请你来充满我心。
愿一切水的歌声，成做芳芳的祭，到伫上帝面前，得到主的欢喜甲甘乐。今仔日是咱退休传教士的纪念主日，正道的题目是上帝竞选。咱将时间交予苏金模牧师。所敬爱的牧师、长执、兄姐，大家平安。今仔日是退休传教者的纪念主日，伫这个寒冷的天气的时，总会定这个主日非常好，也就是耶稣出世降生的这个日。所以伫这个寒冷的天气的中间，互台湾的正教会会通关心这退休牧师。我今年85岁那定。台湾，这是上帝恩典，互我出国去拖一个行李，去办一个包包。有当时出去6日，有当时5日。台湾世界去，这是上帝互我恩典。伫今年的年会，伫这个艺术大学边仔一间皇家酒店。参加退休的牧师甲牧师娘，拢总有400多人。我去的时，才发现到讲，上帝恩典，我算做用的一个。伫咧推书礼拜时，都有30外个，我伫遐咧推书，因为上帝离开远去，去到伫上帝遐。这去上帝遐，毋是毋好，迄嘛是上帝恩典。今仔日我受派到伫咱教会，我甲咱牧师讲我目睭有青光眼，所以恁会常看我伫遐咧七目油，我毋是咧剃头，因为青光眼上帝恩典，互我到即阵20年啊，上帝阁还袂互我青眉，还阁今仔日会通到伫咱的中间。这就是上帝恩典。我甲伊讲，医生有甲我讲你毋好想接看字，你目睭会青眉。电视若要看，毋通看伤久。所以我家己有伫节制。所以为着安尼，我当时圣经看无，真正看无。所以为着安尼，我今日要做我的见证。我毋望你逐个拢听有。特别这第一代基督徒一定听有。我直接要问大家，咱中间有人姓王的无？姓王的，这个，姓王，王国的王，对，王国的王。多谢你，恁就是我的亲人。我为什么要问这个？我本来是姓王的，我开，恁敢会叫我苏牧师？我要对这个所在开始讲。我姓王的，后来互姓苏做囝。阮有7个兄弟啊，我排行第7个。我内阁有一个小妹，那是古早中国的迄个时代，或者7祖8婿，7个囝少年煞无查某，第8个囝婿，或者7祖8婿。所以我这若7祖8婿，拢会做大官。可惜，阮破功去，因为我第7个本人，所以破功，所以阮无人做官。其他，你姓王你是姓王的，也是姓苏的，其他我要甲恁讲，咱伫上帝的家内面，咱拢兄弟姊妹，对不对？咱拢兄弟姊妹，咱足亲的。所以无论去到地，咱上帝的囝，咱就是兄弟姊妹。即我开始讲，我是安怎姓王，本来姓苏的。我的兄哥上大的兄哥，加我20岁。我才9个月，伊20岁。我姓苏的，这个杨伯，伊有一个查甫囝。
读国民校4年，离开世间。两边拢不是拜神明的家庭，所以我这个养爸就要分一个查甫囝，以后伊若离开世间，该拜神主啊，啊无伊死了，无人无通食。结果人就讲，我兄哥要娶某，就去冒刺竹啊。南部迄个刺竹足济，会讲插的刺竹，若炒起来一礼拜就会通听多指奏。即摆少年的多指奏听无，拢伫门口定遐办桌伫遐得主，啊，即结婚典礼时煞摆伫店遐。所以听着讲我养爸有足济这刺竹，后来。就去甲阮养爸冒刺竹，啊！我这养爸忽然间去想着讲阮老爸生爸和这比啊，比赛比，讲比兄，你几个囝？讲我7个。我讲哇，你有够好命，佮你的囝要娶某啊！后来我这养爸就那一直哭。我生爸感觉讲足奇怪，我的囝要娶某，你爱甲我拍手，爱甲我讲恭喜啊！我讲我的囝要娶某，你较会得哭。伊讲你着好命，啊你歹命吗？讲我歹命。你有7个囝，以后通甲你拜神主啊呢？我无半个囝，我这生爸足慷慨哦。无等于到我的生母参详，伊讲啊，目屎7个啦，莫阁哭啊！来，即个要娶某袂使互你啦，来阮兜娶一个转来。世间敢有遮慷慨啦？啊，无等于到我的老母参详呢，就伫遐答应人安尼，讲有影无影？讲有啊！我的亲阿姨嫁伫。我养爸即个工庄诶，就叫阮阿姨带伊去我生爸的厝。结果伊也是看到我一个第6个哥哥，伊加我3岁，加我3岁，伊就是4岁啊。哦，真好走。事实伊看到这较袂遐麻烦啊，这拢会食糜啊，4岁会食糜啊，啊，就较牵呢。啊！就甲头壳较疏疏的，讲啊，你互我做囝好无？伊讲好啊，我无爱叫你阿爸。系啊，我要带你来互我做囝，叫我阿爸。佮你讲无爱叫我阿爸，伊就讲啊，这个囡仔无乖无爱。后来就讲啊，佮一个呢，啊，我就是伫迄个八仙岛较早坐医疗伫食饭迄，恁拢知，较老辈拢知。北伫倒关伫遐伫海，结果就显起来吼，真正有伊缘啊！我听阮厝边的人咧甲我讲，我真做囡仔是足古锥，耳仔大蕊，目白青青，目睭嘛大蕊，毋是即么目睭安尼。伊讲啊，这个本源，后来。两边都拜神明的，就摕我的出生年月日，当去互相命的相，什么日去娶，伫什么时间去娶，什么时间爱娶到厝，遐麻烦的。我要甲恁讲哦，阮老爸生爸这边毋是产车人，生一个囝无人的哦，我的生爸这边。有内面有长工哦，是算做讲足好也是无，毋是饲囝饲无法哩，要送人的哦，毋是哦。结果就一日就来甲我抱转。啊，我敢袂输出家呢，我养爸款12项物件来呢，啊，我就送，我这边就送12项物件，花价。这物件吼，
我读册拢用着，结果有一双皮，遮长啊，白大的啦。我会记得我读国小时，若要用请吼，就穿迄双皮伊点，等讲阮囝穿皮的啦，穿去的，等下就明里脱起来啦。迄双皮的吼，我穿到国校5年才破的。这真正的故事哦！啊，像遐大双要安怎穿啊？头前钱补啊啦。结果盘家遮物件，有木盘、木膏、毛笔，遮物件拢有。无一个册牌啊，迄册牌用拍，搁皮的呢。恁若读过一本册的人，就知影皮的呢。后来就分去啊。我9个月还在食牛奶呢，向是无牛奶粉呢，嘛无温罐呢。若半暝听讲，我得靠腰哦，靠甲呢，哦，一身骨寒，一身骨寒哦。我这腰母吼，就起来点火，香灶的哦，起甲倒，我呢吼甲一身骨寒。后来听一撮仔滚水。赶紧泡盐啊漂，咱拢知影盐啊漂的牛奶膏，安辣，哦，讲我爹，哎，好，就赶紧分落冷哦，啊着，互我啉了，食饱我就困。这时吼，就较无问题啊。我生所的3条巷啊，拢是哦，我分落生所的3条巷啊。头将近100户，拢姓苏的哦，拢带做伙啊。有6个太太，因为阮较大辈，迄我哪叫伊嫂来辈尔。有生囡啊，领教有够。啊，阮这个养母就安抱我去共分领食咧。伫遐分领食。我根本我都毋知我食啥个奶啊！较大汉的时，我做囡仔着四界走，规身所在门口埕拢足大四界走。我食伊的奶个，迄太太啊，就讲金无啊，来，啊，就甲牵来哦，啊耳啊甲蒙的，头甲搞涩的。讲甲我问讲，你细汉食我的奶个，你知无？毋知啊，我哪会知啦？9个月食伊的奶，我哪会知？我都根本毋知，完全毋知啦。所以，我捌共分奶食，有6个奶母呢。有一个牧师甲我消遣，伊讲你本来无遐聪明，你食6个生母的奶，你才遐聪明。我讲。我本来佫较聪明，因为我食6个奶母的奶，食了复杂去，我才无聪明。后来，我甲恁讲，我真正介聪明。我3岁，我就知影我本人吼，3岁哦，你毋知要相信无？我3岁的时，我就去阮迄阵诶。讲的得拜的神明叫做城隍哦，城隍毋是逐种有得拜哦，都有赢啦，有官啦，吼，有这款地号名才有哦。后来我3岁就去读幼稚园，去城隍庙读幼稚园。我第5哥哥，伊就来阮。迄个庄读高等科啦，迄个时候读高等科袂歹啊啦，那高等科即马叫做初中嘛，国中啦。伊逐日爱对我出生的地行6公里半来，即个乡的迄间国校啦，爱来吼，
迄到城隍庙啊，直过迄到城隍庙，实在讲，差不多有150公尺，遐远，休困10分钟，一走伊，就加起讲，乌豆豆，伊拢叫我日本名，我乌豆豆小弟啊，啊，就加舌头壳，啊，就感觉讲一个话，伊就爱去走倒转呀，因为休困10分钟尔。逐日拢会来甲我看，我才知影讲我本人。啊，若到拜六的时，伊就去走来甲我讲，讲你若下课的时，你着爱直接等我，我会来甲你带。啊，甲我带对，带等于我养爸遐食饭。食饱的时，我这第5哥哥哦，迄支喙足甜的，我有印象。就甲我养爸养母讲阮乌豆豆，我要带转来。啊，当然足欢喜啊！我伫厝伫遐哥哥伫了，袂斗做工课，啊着拜六就甲我带转去我的生爸生母遐。我甲伊讲，阮这第5哥哥足甘心哦，伊拢欠钱哦，一礼拜欠2纸的车钱，互我一轻便。你捌听着轻便无？阮遐一轻便。我坐轻便呢，伊用走的呢。我实在即个是实在是足感动的代志。像我等于到厝的时吼，哦，着一寡节辈啦，啊，甲阮啊斗10外个，拢会摕物件我呢。因感觉讲啊，阮这小弟也是安怎本人啊，是安怎本人啊，啊，就感觉讲我足可怜啊呢，拢会留物件呢。会食一个未食一个拢留咧，吼啊！佮伊带我海边钓鱼遐咧，所以我印象足深的。亲爱的姐，伫咱大拄仔食亚利米圣经内底有一节圣经我最爱啦。讲我还未做你伫老母的腹肚，我就活伫遐。你还未出老母的胎，我就分别你做神啊！要找你最万国的上帝，这只对我来讲是足好的一只圣经。伫这个故事，互恁知影讲我姓王的本来姓苏的。我要甲恁讲，最精彩的对这开始啊！阮的所在到公山，公山大部分拢知嘛。公山行路爱7公里。我隔壁一户基督徒的囡仔，甲我招，我一本名叫做苏金某，就讲我明仔载吼，要带你来阮公山教会参加圣诞节啦。我捌听着圣诞节，我嘛毋知生这安怎，结果我安尼坎吼，透早就到尾去啊。无甲有爸有母讲啦，透早就对去啊，阁无食饭啦，就去啊。第一，互我感动着，感动啥？讲哦，我第一摆听着公山教会的主日了4部合唱啦，我第一摆听着哦。囡仔差不多将近60个，我唱着足好听，佮唱4部，因为要庆祝圣诞。我印象上深的，就是公山教会特别庆祝圣诞的前，我毋知掠3只猪啊，4只猪啊，这个数目无清楚。迄公山教会，因为公山教会场地足大，伫遐讲有一间猪条啦，掠猪啊来猪啊，逐个来饲啦，轮流来饲遐猪啊，毋是饲要卖呢。是圣诞节一礼拜，4只拢杀，还是3只拢甲杀。所以阮做囡仔是，若讲这80外岁拢知影。吼，要食着猪肉，毋是遐简单呢。即摆吼，即摆猪肉遐落够食，够片片的做走啊，就要甲伊食。阮迄阵若听着猪肉，就最爱食。结果圣诞节下早时。
是赞美礼拜，下晡时就有做话剧哦。哦，迄个道中道哦，足澎湃哦。哦，拢大拢伫遐食，差不多100-200人拢伫遐食。因为公山教迄个铁地土地头有1000片，足大，拢伫遐食。食饱，就下晡时就庆祝。伫我印象中，因个空地创啥货？种红甘蔗。伫圣诞节时，拢撮起，圣诞节时，大人照我印象，互因举4支，囡仔分2支，安尼。佫分咧圣诞歌。坦白讲，咱即马圣诞歌无好食，足去细地佮薄，嘛毋是正歌啊，就对。人阮做囡仔圣诞歌吼，是大地佮2地，好食哦。所以圣诞庆祝完的时，就分你1块糕啊，佮举2支红甘蔗。哦，有食佮有了，这圣诞节遐尼好安尼。你敢知影？伫路下晡时伫路，特别转去的时，快乐乐啦！哦，这规路安尼算转去啦。等于到阮的厝时，我就害，我今仔日甲我厝边的囡仔去公山教会参加圣诞节，要甲爸爸妈妈讲阮爸爸毋知举一支灯条，举一支锤啊，伫遐咧等我。结果我等无代志，无代志。我有备有一项足歹，就是你咧食饭的时才甲你问。我天惊得要食，今无啊！你今去倒？去做礼拜。你对做礼拜去公山。你较无甲我讲，害我有爸有母，伊所捌的人拢去问，这项代志讲我毋对。毋过，我去甲足快乐的，参加圣诞节当下，甲我讲后礼拜袂使佮去，好啦，嘴讲好，心毋好啦。到拜六的时，就一直在设计讲，我明仔载毋知要安怎佮去公山教会。后来拜六就一直想啊，礼拜早啊，我起来就加骨力咯。阮的庭院吼，差不多有200坪埕，门口埕。我就举扫帚，好安尼扫哦。我这有爸甲伊母讲，哎哟，我这囡仔今仔较真乖啊，搁咧扫地。以前连扫帚都毋捌举，会再搁咧扫地。伊毋知影讲我有气度咧。后来当伊无注意的时，我又搁走去啊，搁去啊，行7公里的路，石头仔路呢，趟车街呢。我坦白甲恁讲。我上组织写完，大人在做礼拜，我腹肚足枵，真正的代志哦。早未食饭啊，佮行7公里的路去到公山教会啊，喙焦个枵，枵到头壳会晕晕啊。我要安怎？迄阵公山就有自来水，迄个塔即摆嘛还搁伫，我着大人在做礼拜，我着捧水来啉哦。那为着信耶稣，遐尼受苦啦，就卖信德啊，就来腹肚枵啊。然后，这礼拜阮养爸养母无找啊，伊就知啊，讲这个囡仔又过去公山教会啊。这礼拜转也就问题啊，食饭的时佮甲问啊。我才爬2-3喙尔，你今日去倒？讲我去公山教会做礼拜。讲好啊，
你遐爱做礼拜，我叫你乌架送，你即顿饭食饱，我叫你乌架送，但是我养无。你的布服啊，你的衫裤，较早做布服啊，哦，无歹啊，拢用其他包咧安尼包咧。你要牧师做囝，请问，这个事若是恁，恁会哭袂？我就是哭。饭就食袂落啊！我后来我就走。我做囡仔是足惊暗，但是若出代志的时，暗就毋惊。走喺厝边啊，伫遐一直哭，甲一身躯汗，哭甲这衫拢湿面啊！阮厝边的人，我来甲讲啊，你较会好安尼啦？讲阮老爸要甲我赶出去，伊讲无可能，恁老爸遐疼你啊！后来就甲我牵转。阮爸母甲阮厝边拢来伫阮门口遐咧坐，伊咧讲：香哥啊，香哥，我养爸啊，真凶啊！香哥啊，香哥啊，讲你要甲恁即个囝赶出去影无？有啊，伊就要甲信耶稣啊！伊要甲信耶稣，为着安尼，所以伊要甲赶出去。有一个所在，我袂记得讲。我拜神明的时，这项代志足好笑的代志。我做囡仔吼，足个问话呢。我若毋捌的，我就袂问呢。阮的祖公啊，做鸡啊，拢会拜三星，有三星、五星。三星就是一只鸡，一块猪肉，啊一尾鱼，这做三星。那第一代基督徒拢知，啊，就伫遐拜。啊，我养母就叫我跪了，足虔诚，爱拜。我甲伊讲，逐摆拢念遐话啦。讲阿祖啊，你着保庇我即个囝，我读册哦，头壳顶哦，聪明哦。好，念几摆呢？我拢会晓背啊，我智力嘛袂歹。伊拢毋免去念啊，我着念做正互伊听。即摆拜了的时，即个生理着摕去灶头呀，沾一支鸡腿我食，毋是我配饭哦，沾一支鸡腿来，即支鸡腿起来食。所以我做囡仔总爱食鸡腿哦，毋是我爱食鸡腿，可能咱中间的人嘛爱食鸡腿对无？好，就去食。代志发生啦，那一段时间无得做记啊。我无答啊字，教阮姨母讲怎？讲我教送，我足爱咱兜代志做记啦。我足爱咱兜代志做记，我都毋知影做记啥个，我知影讲有鸡腿当食尔，我哪会知做记是啥？我爸爸问讲做鸡啊摆即个物件，阿祖会等下食讲会啊。我讲安怎会？讲坐桥转来，因为我做囡仔做西工一定高桥，对无？甲老爸mo拢无去高桥，无左间啊，无有乳鼻，有萝卜。啊，伊讲坐桥转来，你敢知？我想象吼，坐桥转来一定对天顶遐坐落来的。我伫走外口呀，你直直看拢无，看拢无的时，即摆就甲阮吴教授讲，吴教授无看呢，伊足歹引导无。伊讲囡仔人点点啦，有耳无喙啦，伊用即句话就甲拄到哪后啊？你点点就对啦，你得干那信就对啦。我无法度通甲你讲，无法度通甲你讲，啊所以。讲我足爱咱兜代志做记，讲我毋知我讲毋对个啊，我毋知做记是啥个，别一个啊，甲伊掘落啊，耳仔甲吊去房间怎串咧，甲我讲一身躯，即件代志我永远定记咧，为着讲爱
爱食鸡腿，黑白讲的讲，咱兜代志做记的。香港讲甲一身躯，阮厝边的人来占，毋开门。我坦白甲讲，我一段时间足生气我养母呢。我是做啥物毋对代志，你甲我讲一身躯啊！我讲咱兜做爱咱兜代志做记，你也无甲我讲我是讲毋对话，还是做毋对代志啊？无啊！你甲我讲一身躯啊！啊，事实伊嘛袂晓解释啊！伊若讲，咱兜代志做记，就是咱兜代志死人啊，对毋对？我嘛毋知我讲毋对话啊，我都毋知啊，我都爱要食鸡腿啊。咱常常拢会拄着迄不明的爸母无法度通甲你解答，伊阁甲你修理啊。我事实讲吼，有一段时间我足气阮这养母，正气哦，甲讲甲一身躯黑绿绿哦，我会吼甲袂吼甲迄衫拢淡的哦，一门拍开，阮厝边的人，就阮的客厅一大堆哦。伊讲哎呦是可怜啊，是安怎甲拍干呢？阮老母要安怎讲？袂晓解释。啊，你袂晓解释，我白白互你讲伊啊。我嘛毋知影讲，咱兜代志做鸡是啥物意思？我得干想要食鸡腿尔嘛。亲爱兄姐，我这要搁讲倒转来。逐拄仔才有讲甲赶出去的代志。那第3礼拜时，我就一直想讲，哎呦，我明仔载我足爱公山教会参加主日了。结果我就勇敢，第3礼拜过去，然后那迄礼拜等也无代志。我做囡仔毋知影啥物叫做信心。那阮老爸无甲赶出去，后来我继续搁去公山教会。我迄3个月，我养母对我信耶稣。去到公山教会有捌你的人甲伊问，讲哎哟，你要信耶稣啊？讲是啊。讲有神明拜甲无神明啊？所以我要信耶稣啊。迄个时我养爸就无够反对啊，伊个热心者，讲你拢去做礼拜啊，我顾厝啦。然后5年后，阮养爸信主啊。是安怎信主？毋是我会甲传福音吗？我无法度对无？我老母嘛袂晓啊。就是我遮尔有一个基督徒足好心啊。我做囡仔是定定人伫火烧厝啦，较早拢全咧炒厝啦，啊，兄灶火灶做的火烧啊。阮整理即个基督徒足好心诶，因兜即领皮摕去，米阁关伊啊。我这养爸讲，哎呦，信耶稣就是遮好心。为着安尼，5年后，我的养爸才信耶稣的。真诶，孩子，耶利米书的17节圣经，你要相信吗？我要叫你伫老母的腹肚，我就把你安尼。你要出老母的胎。我就分别你最成安尼，啊要找欠你做上帝罗邦呢？啊，我今日毋是做上帝罗邦吗？所以我若听着讲青年信主，我会感觉讲啊，青年信主，我国民校5年信主，哦，安尼我就感觉讲。啊！你青年信主的，迄小可代志啊！我古时候为了值得去信主啊，坚持要信耶稣啊。这若毋是圣神帮咱带领，你无可能信主，你嘛无可能成做上帝罗卜。所以我留一寡
伫后摆有机会再去做这个见证。三甲阿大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你。今日再去互你罗布有机会通到伫南洋教会三甲分享，伫我出世伫拜神明的家庭，然后送互圣所有缘拜神明的家庭，下日圣神的帮助，互我勇气、坚持，到伫高山教会后来信主，也全家的人拢归主。上帝，这是你恩典，愿阮伫阮的生活中有做好的见证，通互侪侪人通认捌你。祈祷靠耶稣名，阿门。请咱同齐吟诗来回应上帝话，请咱掀开圣诗第308首，圣诗第308首，听见救主出声得叫，请起立。请坐。即时咱同心来奉献，主欢喜，甘心乐意奉献。若有第一摆来，毋知影奉献意义的人，通毋免奉献。咱请曾建民执事甲庄方美执事。
请起立。请坐。咱是报告时间，今仔日敢有第一摆来的朋友？今仔日是退休传教士的纪念主日，咱感谢苏金茂牧师代表总会来本会来请安、报告甲正道，嘛咱请兄弟来关心退休传教士的退休的生活，咱用拍鼓来欢迎。好，收来报告。来第二项。视讯投影设备奉献已经达标，感谢主同恩。如果兄姐对教会各项事工仍有感动的，除了实际奉献以外，也欢迎继续为教会建设基金来奉献。第三，本主日下午3点到5点，在5节的长老教会举办南阳区救主圣诞联合的圣餐礼拜，欢迎兄姐来踊跃参加。第4点。11月29日小会的决议事项：一、本年度循例发给退休牧者的圣诞慰问金；2、信徒参与本中所属各项的培训、营会等补助，维持原补助的方案，每人每年参与本中所属各项培训、营会最高的补助上限为2000元。3、接纳明年度本会部分基本支出的预算。4、接纳台湾女子神学院、头城教会。国际基甸会、得胜者协会等4个单位申请，明年至本会请安募款，日期由牧师安排。第5，接纳为本总会客家宣教文会奉献。6，接纳为宜兰2020爱在圣诞、爱在宜兰欢庆圣诞系列活动来奉献。第5大点，11月29号长执会决议事项。第1点，接纳11月份的收支月报表。2、接纳教会新信封的制作，委请陆恩杰执事来负责。第3，因明年中会设立70周年庆活动，与本会庆祝复兴节晚会来撞期。2021年的暑假彩虹营期间为7月26到30日，复兴节晚会日期为7月31日。4、接纳明年规划野外礼拜，日期暂定在4月18或5月30。第5，接纳追加采购除湿机。6、接纳绿地教室更新易经的电视。第6大点，下礼拜后召开奖学金的委员会审查服饰奖学金，请相关委员预备心来参加。20日礼拜天本会举行圣诞感恩的赞美礼拜，会中有圣典礼，因此将在12日礼拜六晚上7点半举行问道会，请成人洗礼、坚信礼与小会员来预备心参加。第8，请各团契预备下一季的聚会内容。有意献花的，请在招待座来登记。第9，请各团契预备年度的施工报告，还有年度的环境整理施工报告，会在12月27日的礼拜后来举行。第10，
逐日学的周末彩虹营行动绘本故事屋计划，在周六下午的3点到5点。预知详情请洽曾碧光校长。那12日、19日有很精彩的2个活动，再来是2020的圣诞系列活动，有一系列活动。昨天晚上是在圆山国小圆山乡的活动。在第12，我们教会60周年的纪念刊的征稿的事项，然后代祷事项，请大家参阅这个牧会函，并附上祷告代价。再来一开始有提醒大家，就是戴口罩部分，上礼拜有报告过，请大家我们来配合，保护自己也保护别人。还有实名制的点名，另外就是我们还有上 YouTube 我们的教会的一个影片的订阅。那上周的聚会出席及奉献报告，请大家参阅。如果有出入的，请向干事来订正。接下来我们请牧师。那个咱搁一届甲咱提醒吼，咱因为爱配合政府的缘故，所以请咱来教会做礼拜，会记哩扎恁的口罩、喙安吼。如果若有人袂记哩扎的吼，咱教会外口招待岛吼，一般拢有准备吼。请咱家己尽量拢家己扎安尼吼。是安怎呢？因为咱即马教会咱有做直播，咱有网络直播，所以咱的画面已经就是大家人拢看会到就对啊。大家人拢看会到的情形之下，咱如果若有人拍摄的镜头内底有一个无戴口罩的，迄就用被称为检举的对象所以请咱尽量配合咱伫迄个圣诞节的即个感恩学乐礼拜，咱嘛有圣礼典，所以请有要领洗礼已经上课即个咱的兄弟，请咱会记伫咧12号后礼拜六后礼拜六沿暗7点半，请咱会记时间来参加问道会即个时阵，咱嘛要来请来播放迄个影片迄个咱国过来12月12号的即个要伫罗东的即个迄个圣诞的暗会迄个咱如果你若有朋友伫罗东你对伊嘛有负担的你会使来邀请因来参加即个圣诞的暗会。嘛会使借着即个机会，甲伊传福音。即是咱来看即个短短的影片。喂，爸，是我啊！最近天气变冷了，你有没有多穿点，好好照顾自己啊？有啦，你不要担心啦。倒是你天天还是加班12月开始我们家宜兰就这所在都点灯了，非常漂亮。你约朋友一起出去玩啦？我约好了就在这个星期六，12月12号晚上7点，在罗东中山公园有一场圣诞晚会。我要和我最心爱的人一起去参加。最心爱的人你偷偷交男朋友哎呀，不是啦，最心爱的人是爸爸呀。当天我还要邀请妈妈、姐姐、姐夫、大宝、小宝，大家一起去参加亲亲宝贝加圣诞。12月12日星期六晚上7点，由罗东镇公所主办的亲亲宝贝加圣诞音乐晚会，就是一场专门为家庭、为大小宝贝举办的圣诞 party 哦。晚会地点呢，就在罗东中山公园。欢迎阿公阿嬷、爸爸妈妈牵着大小宝贝一起来，当天还有惊喜摸彩活动哦！让我们把最好的圣诞祝福亲手送给你，亲亲宝贝加圣诞，我们不见不散哦！12月12日暗，拜六的暗时7点，
邀请你甲恁兜的大细宝贝来做来咱个罗东的中山公园有一个亲亲圣诞的一个晚会，啊，现场有准备真丰富的圣诞礼物要来甲大家分享，啊，希望大家心中有一个真美好的圣诞夜，啊，希望大家圣诞快乐，欢迎大家哦。不止你我，今年的圣诞，让我们邀请心爱的家人、朋友一起走出来，感受上帝的爱，感受圣诞的温暖。也许今年的圣诞晚会就是他们开启人生新旅程的转捩点。好好把握这个机会，别让祝福就这样流失了。2020，爱你爱你，爱在圣诞，爱在宜兰。让我们把祝福传给人，拥抱家人，拥抱爱。12月12号，亲亲宝贝加圣诞，祝福每一个家庭圣诞快乐。咱即个圣诞的暗会早暗吼，已经伫咧圆山啊，已经有举办一场。咱安尼即连续的即个圣诞活动吼，请咱来同齐来参与，特别是伫咧19吼，19伫咧咱的即个宜兰市公所咱期待咱所有众兄弟，咱会通来同心来参与来做即个跟进陪谈的即个工作。如果你若也毋知讲要到底要怎样做，你会通好来问咱一寡有来参加的遮个兄弟吼，伊就会甲你教讲吼，咱亲像讲戴长老啦、素贞节啦，几啊个吼，拢有参与伫咧迄个中间，就知影讲怎样来包括真公长老啦吼，几啊个吼。咱透过咱安尼当迄个主持人若伫遐咧呼召的时阵，咱就看讲有啥物人举手，你就就近自我介绍嘛安尼甲伊分享吼，了解讲伊有啥物款的欠缺，咱有传即个满福宝的迄个手册吼，咱就早着。每一个人拢揸着即个万福宝的手册，你毋免讲你想要安尼接触几啊个，你就锁定一个吼，就甲伊分享，期待伊安尼会用甲伊分享了，为伊祈祷，将即个万福宝来送互伊，期待伊得到上帝祝福。所以咱安尼期待咱即届咱的即个上帝为咱备办吼，迄落叫做讲。公部门出钱，上帝为咱备办人，咱就参与伫咧迄个中间，互借着安尼，咱接触搁较侪灵魂来进入伫上帝国的内面，也期待透过安尼，逐个人的生命拢得到改变，也互因逐人安尼借着安尼的机会，有机会来进入伫教会内面，咱期待主。亲自做工伫咱的中间，咱也感谢金毛牧师吼，安尼伊认真讲吼，即个会吼，要来咱教会吼，无真容易吼，咱真欢喜伊来到中间来分享伊个人安尼一个真要紧的见证，上帝怎样拣选伊安尼伫咧遮细汉的时阵，就安尼叫啥？无讲因为父母反对，伊就无去，伊是安尼一直就是要去，圣神的做工伫咧伊的心内，安尼，所以咱毋知影上帝要怎样做工伫咱每一个人以及你所接触的朋友的内面，所以你所做就是敢若需要的，就是人传福音，剩的部分互上帝家己来处理。咱搁一届来多谢金毛牧师伫咱的中间吼。请咱过来读咱的这礼拜金句。这礼拜金句在周报后面，以赛亚书6章8节。
我听见主的声音说：“我可以差遣谁呢？谁肯为我们去呢？”我说：“我在这里，请差遣我。”我们再一次哦，好，来。我听见主的声音说：“我可以差遣谁呢？谁肯为我们去呢？”我说：“我在这里，请差遣我。”以赛亚书6章8节。请咱做伙来吟上咏511首，阿罗上帝至权至尊，吟诗线，请牧师祝祷，请咱起立来吟全首。满心感谢你，因为主你会听，主你呼召一个人是超过人的所求所想。互阮伫阮的生命中，主你也将安尼迄款的愿望放伫阮的心内。互阮伫有一个无安尼无张持，凡说是阮伫阮的生命中，阮所安尼关心的，正的阮的亲人朋友。主你就将安尼负担放伫咧阮的心内，互阮会晓得适时就安尼来传来邀请着阮的遮个亲人朋友来到伫主你的殿里，互因也有机会通好来接触着主你的福音，也领受对主你的来的祝福。愿你的神不断来激励阮，也帮助阮，也互阮南阳教会成做主你迄个祝福的出口，互侪人因为来到进入伫主你的教会，就因的性命要得到改变，得到换新，成做一个得到上帝所欢喜的性命，就主你要将安尼侪你所要加添的人也加添伫主你的教会，互你的教会成做即个社区的祝福。但愿平安的上帝家己，互恁一尽正诚。愿恁的神甲魂以及身躯，伫咱的主耶稣基督过来时，拢得到保全，无通嫌。了恁的是信实，伊也要正义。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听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三个伫地，对即时伫到世间的落尾。阿免。请坐。